家好，欢迎收看《时代电影大世界》，今天为你带来精彩视频。周深90后文艺获得中国日报、中国艺术报官微转发宣传，歌声与5G 全景吻合，媲美大鱼、新鱼。周深和大家一样，新年开工了，发布了一首全新且高科技的新歌，清澈温暖且梦幻空灵，抚慰着开工的人们的心灵，并且进入了北京冬奥会文化中国体验区，向世界宣传中国文化。之所以说高科技，是因为这是首部 5G 全景新文学 VR 动画同名 MV， 童话进入了 5G 加 VR 搭建的世界，音乐游走在了文学之中。而全新是因为这是周深虎年的第一首新歌，和大鱼同样的清澈空灵，迥然不同的意境，充满着朦胧的诗意，获得中国日报、中国艺术报等官微的转发宣传。这就是首部 5G 全景新文学星鱼 VR 动画同名主题曲 MV 星鱼。星鱼原著是一个传说，天空中的两颗星星为梦想坠入大海而失散，从此开始在茫茫大海中寻找自己的亲人，历经凶险也充满美好，最后懂得了梦想与自由的真谛。这是一个亲情、梦想、爱与责任的故事。开始的两句夜空深不可测，那是对未知的恐惧，需要流星在夜空中划过，点燃我心中的执着，才能不畏惧、不恐惧、不怕孤独，坚守那份追逐梦想的热情，用尽全力绝不退缩。美妙旋律的主歌是内心的独白，惊艳华丽的副歌是情绪的释放，那是绝不退缩的追光前行，那是穿越茫茫夜色的再也不害怕。而接下来堪称点睛之笔的近30秒吟唱，深邃而遥远，惊为天人，充满着力量，空间感和色彩感美到让人窒息。也许真的只有童话世界才有如此美妙的声音吧，犹如星空和大海间宏伟壮阔的彩虹之桥，任由星鱼肆意遨游。最后周深和童声的合唱相得益彰，温暖而和谐。前奏部分周深呢喃一般的念白，温柔而神秘，犹如孩子向往童话世界的梦呓，朦胧模糊不清，但真的不知道在说什么，谁能解密一下。从低音到高音，唯美空灵，仿佛能看到辽阔的星空、深沉的大海、清灵的鱼儿，在不知不觉中沉浸在深蓝色的星空和大海中不可自拔，真的媲美大鱼。天籁之音再次飞上天际，以童话为基础，配上周深童话般的嗓音和 VR 展现出童话般的场景，触动内心深处，点亮希望。据悉 VR 版星鱼将陆续登陆各地图书馆，期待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，更多精彩资讯尽在时代电影大世界，敬请关注。